很高兴看见大家。今天我的主题是改变。伟大的华盛顿改变了美国的历史，台湾的伟大改变了台湾电视发展的历史。这个伟大就叫 NCC， 他成功的让不喜欢的人上不了电视，让不喜欢的电视台领不到执照。我发现到这个改变非常的高兴，因为我可以叫我们的 FCC 来台湾向 NCC 取经，让我不喜欢的人与电视台从美国的家庭中从此消失。所以呢，我祝贺 NCC 天佑台湾。Ha ha ha!